叫我们今天粉丝的五排有希望了，可以至少平局了。暗黑背队友有十排耶，暗黑背他的第三队友有十排。哇，七阶不能死，大门三百。暗黑在哭，继续过去安慰他。嗯，为什么哭？他被队友制裁，为什么制裁？他队友白给，然后原本三宝的血，但这个无敌队友知道什么，知道搞什么，然后打算回，但是他可以走，就算倒在黄衣，黄衣在讲。我想想，这里这样子，来追我呀，对，来追我。哎呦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还好还好。你跳动吗？一下。还有一个。你可以打一鸟了，你的动可以打鸟了，你的机子可以。没事啊，我在进医院了，没惊丢，你好好修啊，不要被突然被反打就好，不用管我。不用不用不用。所以不用管我。我去补给一下。来呀！不用砸、啊。哎呦，洞打掉啊！哎，哦，还好，哇，还好，我想说。哎、欸，我来预判一波，直接预判到，可以，舒服舒服舒服，他应该抓你了。他还是抓我吗？哎、欸，走，他还在找我。怎样？你在看，你知道人家打闪现刀了吧？真是的。没有，那是因为我的路线可以一直卡他闪现，你知道吗？还在犹豫要不要出去抓人呢？哦，他出去了，出去了。切，他不抓看，但他去抓一个佣兵。这个才加掉了，好，可以补血一下。不对喽，去医院喽。6666。你们现在可以尽情持刀了，这样咒术师就有三刀了。战术性冲刀。我去修小屋的好了。反正现在是很稳的啦，他现在不管抓谁都没有用，你知道吗？因为他现在这个机子根本守不住。哈鼠，你要修？我现在在修小屋呢。他挂我这边。哎，可棒，你有错我就拆树丛，你不要想要电。人家开门站那个，你电流开门站。对啊，现在筹码很大啦。每次抓这个，然后又刚好预判到闪现。继续，你刚刚那边有靠地窖吗？没有呢，我这边看不到啊，我眼睛这边回灰，看不到。你要希望你看到的。嘻嘻。这黄衣太笨了吧？等一下。哎、欸，开不？我压好了、哦。开。确定了、哦，开的哦。哎、欸，不是，我都说开了，你还在旁边转，你不是自身菇，你别走就好啊，你知道吗？你不要有自身菇，你就一直在旁边转，好不好？我想你血性又没过半，为什么要？
么啊？你国民都触发了，你就刚好不开。哎，你学弟没触发。不是、啊。没有啊，就直接走就好了啊，干嘛一定要那么坚持嘞、欸？都拉开了，就不是说黄爷的地方。可以，这个笑死！吸我，然后一直吸黄衣。